我8点就回嘛。我忙打电话9点了，你这见俺面，我都到飘了蛇高速啊！你说。7点11分我打电话，反正年我这不行，要个拆拆。年我不接年我，你就先拆要回去这边。对，嫂子开车，我把车开到运城，上高速，你嫂子开的。反正也就眼闭住10分钟，就得起一下，也不敢多睡，就10分8分10分8分那种睡，睡个10来公里验证一下，睡个10来公里验证一下。你嫂子一路开100，我回去120公里到我家，哎，吃饭去啊？操心嘛。要白天说通知没电，是啊，就咱这一家，人家手干，人家吃个烩面啥，吃烩面还可以。哦，烩面拉的，吃个烩面。今天东来顺门口家修变压器，通知没电。烩面哦，烩面还可以。我就1分钟加2个饼啥？那啊好。考来考9点。嫂子平时不开车，就是老是来的时候开车。你嫂子不认路。你嫂子路我得操心。0点8。反正回到我基本老是3点。嫂子不认路。我唯一一次睡过了，你嫂子开过。新修的高速，你嫂子也不知道啊？这速，全速。扫15去，扫15。哎呀，说那。微信收看15元。哎呀呀，今天这算干可以热的，今天都没少干。你要不知道那段时间是有事一样歇了4、5天。哎呀，不是新手模式，它导航那种，我们叫那个桥叫索马里桥，我们运城人叫那个桥叫索马里桥，过红河大桥那个。好家伙，过个人家桥多收40块过路费。考没？今天状态还可以，状态还可以。你嫂子来啊，状态可以。现在不行。加2个。好的。对，索马里大桥。来啊。好，运城哎好，运城人都叫索马里大桥吗？2个16，你嫂那边底价多少？拉上我刚才说要啊。可以。索马里桥。多。有螺丝胶。敢吃螺丝胶不敢？可以。可以，没问题，算多。算不够再拍点。哎，这个16元。好嘞。对，三面楼市的啊。反正三面家跟
都叫那种索马里。